所谓的合并啊，哈，反正就是我们需要的，就是把那个什么呢，把我们下载下来这个25个档案变成一个档案就对了。那至于方法，就是不要用土法炼钢，哦啊，那我今天提到的这个方法，因为我第一个是资料里面有一个方法叫什么，叫从文字档，OK，好，而且特别注意哦，不是直接去开档啊，然后。还在录制剧集，那这些功能哈，其实我是预设你们已经都很熟了，所以有时候就会讲的稍微快一点点啦。那当然，如果有些细节，可能如果你还是不是太懂的话，没关系，我把它录下来，回家慢慢听好了。不然有些东西你讲太慢哦，一节课大概就讲一个范例就没了。OK，那感觉就是没有什么产能就很差哈，所以有时候又很希望赶快多讲一点点，那会变成说有些同学哈一下子就没办法跟上的话，啊，不过你回去就要，如果你要把 VBA 学好了哈，第一个里面功能第一，当然你要先熟练嘛，啊，第二个呢，录制剧集总要会吧，所以从文字档对不对，去找到什么呢？找到我们那个全省，那当然你就是要先彩排过再录制剧集啊，因为这个前面。我是设想你们会来学 Python 哦，应该都会有前面的阶段嘛，假设啦哈。不过我不知道每个人是对 VBA 都很熟练啦，啊，如果不是的话，我是建议你还是要把 VBA 练熟哈。啊，如果即便有上过课啦，好像也都忘得差不多了啊。不过我觉得啦，这个东西其实跟工作连接还蛮好连接，所以哈，尽量多花时间。反正你工作里面只要会有合并档案的时候，那你就可以拿我们今天讲的东西来试试看嘛。那你多试个几遍，你就熟练了嘛，就这样而已啦。OK 哈，那当然一定就不要用笨方法了哈。那笨方法当然很多人每天都复制贴上，25个其实还算少，可是如果250个、2500个，哇，那你永远就慢慢，你光弄你一整天就弄不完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还是要用比较好的方法。所以第一个，你先彩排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再来录制剧集。录完剧集之后呢，其实我顶多就加几个。加哪几个呢？加就是把这个原来 Wiz 到 Wiz 哈里面的东西，就是它录下来的。那我只是改了其中的两个东西而已。第一个就是说我要开哪个档，有没有？那你总不可能说每一次都开那个三重那个档，所以呢，我就把它改成去抓什么呢？抓那个清单里面。所以清单里面啊，这个地方会加一个续着一哈，指的是。我们将来合并是在续着二里面做哦，所以刚刚好像有同学直接在续着一里面做，那就会变成他好像会失败，哦，而且会造成错误，所以我这边是分两个不同工作表，那他这边跑个回圈，意思是说呢，我从第一个，所以呢，sales 指的是储存格里面的第一列 A 栏的第一列，其实就 A one 哈，啊，再来 A 二、A 三、A 四，以此类推，然后呢，一个一个三重中立。帮我把资料放在这边，然后每就是跑一个回圈就开一个档案。那开一个档案的话呢，它 destination 哦，永远都如果录制剧集是永远都在 A1。那我们当然呢，就是第二个要修改的，其实只有改什么呢？改这个地方，把原来的 A1 有没有哈？它原来是 A1 改成 R 而已的，这样有没有？然后把那个改成 R，那 R 的话就是 end 串接到后面去。哦，串接到后面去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它永远都会保持是那个就是资料开的最下面一列的加一列啊，因为我们向下追踪嘛，追踪到的那个范围，它是会是那个范围的最后一列。那我加一的话就是下一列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才能达到我们要的这个效果。OK 哈。那这个 for 回圈的缺点是，你要预先产生那个档案名称，所以还是要先就是开那个 DOS 模式，然后下什么 dir 有没有空一格，斜线 b 就是清单哈，空一格把那个我们要的清单给输出到一个文字档。不过如果你不想做的话哈，可以做 do 回圈，所以刚刚讲的第二种就 do 回圈啦。那这个 do 回圈基本上哈就不需要。去做什么呢？刚刚我们输出那个 dir 的动作啊，就是这边还有什么，打一个 cmd enter，然后输入那一些啊，不用了。OK，那他怎么知道里面的目录有哪一些档案？
这笔的话呢，哈，所以会多学两个东西。第一个就是你要学会 DIR，OK 哈，所以这个 DIR 很重要哦。如果以后哈，你的工作里面跟寻找某个目录里面的所有档案有关的话，那这一招一定要学。DIR 告诉他说呢，哪一个目录里面的哪一种类型的档案哦，如果是 TST 哦，你就所有啊这边 star 有没有？所有档案的副档名是这一个，那当然以后你也可以改了，CSV 啦、XML 啦，或者是其他的，甚至如果你不知道，你就打一个星号点星号，这样也可以。这个是指的是里面的所有档案，OK，好，应该可以理解了哈。啊，再来的话呢，它第一次会先抓第一个，丢到 file 里面，啊，在后面加一个 do file，do file 就是。跟之前讲过，反正一直跑到没有为止。OK，所以后面有个条件，这个条件的逻辑哦，为 true 就会进到回圈，不等于空的啦。哦，有没有？不等于空的。那不过 Python 里面不等于不是写这样哦，VBA 是写这样哦，所以你不要搞混。以前最容易发现错误就精神不济的时候，常常把两个都搞错了啊，奇怪啊，不对啊，原来是写到另外一边去了哈。不过，其实我是觉得它规则差异的地方不算太多，写久了慢慢就可以辨识了。不过，我建议啦，以现在的那种趋势来看哦，多语言开发是必然的。就是说，每一种情境底下哦，不见得所有的程式语言单一种就可以比其他都还要强。你像有些 Python 有 Python 的强项，VBA 有 VBA 的强项，以处理 Excel 档案。为主哦，你当然用 VBA 最简单嘛，对不对？因为直接开就可以啦，何必舍近求远？但 Python 的话，网络爬虫功能真的是比较厉害啊，因为它很多像影像辨识也比较厉害，有没有？影像辨识那个套件太简单，套上去你给它一张图，它就告诉你里面图里面哪些文字，自动帮你吐出一个字串给你。这个 Excel VBA 大概就没办法。好，所以各有各的强项哦，所以你当然要知道各自的强项，然后呢，去处理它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如果它有档案，就去把它开起来。所以把那个 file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上面跟下面的差异有没有？上面是去工作表读取，下面是什么？直接 DIR 喂过来的东西。OK，所以基本上它一直往下跑，一直往下跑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是再去找下一个档，所以在这边是。第一个档是这样写，以后的所有档就是 DIR 小刮胡，它就是找第二个、第三个，直到没有为止。没有的话呢，它就会吐回来给你一个什么空字串。那空字串呢，到这边之后的话呢，等于空字串，那就离开了。OK，好，大概是这样了哈。所以细节部分的话，我想哈，回去有时间最好哈，一定要自己重写过，最好是砍掉重练。删掉有没有？哦，你应该怎么做呢？应该是重新录制剧集吧，或者是说这边程式 delete 掉，只有 sub 到 end sub 中间的东西呢，你要自己把它变出来哦。OK，那因为我们上课哦，没有办法说慢慢讲，我是讲慢慢讲的话，可能讲不了太多，所以有些我觉得你可能已经知道了，那我就先。有一个大概的规模，那其他的话再慢慢把重点挑出来讲，哦，这样比较可以进度会快一点啦，哦，可是有些细节你可能自己还是要去慢慢去看过哦，OK，好，所以这部分的话呢，刚刚 VBA 里面呢，就是多讲一个 do while 回圈，哦，那这个 do while 回圈呢，特别注意哦，这边是 do while，这边一定是 loop，哦，啊，这边是 for，这边一定是 next。好，千万不要搞错了哦，他们一定是一对的哦。那 Python 里面好像只有头没有尾，那 VBA 里面是要有上面也要有下面，差别在这里啊。所以回去的话哈，最好是可以把这些都好好熟练哈。那其实大部分同学都看得懂啊，贴上也应该会跑。不过哈，细节部分的话，叫你自己重写啊，恐怕有点困难。不过也还好，你们将来可以把这个当范本吧，以后会改吧。哦，啊，刚刚同学可能比较容易改失败的哈，就是你直接贴上来执行。那因为你们的全省邮局地址这个目录哈，应该不是跟我一样，
要不然你就要放在跟我一样的地方哦，不然的话一定会错误哦。所以这地方的话，你自己要怎么去找到你那个全省目录这个点一下有没有？哎，理论上应该是要从点一下，哎，它怎么被刚刚改过了？我把它背格回去。哦，理论上我习惯它点一下，哎，这边就有嘛，复制这个有没有？把这个目录有没有复制之后呢？像我刚刚这个地方有没有？像这个 for 回圈里面的这一串哦，就是这样改的，贴上。啊，但是特别注意哦，你贴上的时候后面有一个这个反斜线有没有？有加跟没加一样吗？不一样哦，完全是不一样哦。特别注意哦，差一个符号也不对哦。你不要说贴上啊，反正差不多嘛。哦，程式里面没有差不多这回事，错就是错了。OK 哈，好，所以刚刚的重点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 VBA 部分啊，细节哈，请各位就自己跑一下哈。那这个 VBA 大概就把它缩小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来看那个什么，看那个如果用 Python 来做，那 Python 部分前面是什么？一样是跑一个 list， 然后里面产生这些东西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呢？透过这个 list 里面去抓啊，一样去开完之后呢，一样把它写出去啊嘛，然后跑到没有为止，其实逻辑上差不多啦。啊，哪一个程式比较简单呢？哪个比较简单？其实好像都很复杂哦。OK 啊，不过看起来其实各有千秋啦哦，写习惯都 OK。不过你会发现啊，那个 Python 在处理那个档案的读取有没有？有没有这个读啊？跟写嘛，写的话是 append 模式哦。你会发现其实就是一行，这边两行，哎，其实我觉得还蛮精简的。OK， 但是呢，它这有个缺点，就是说你一样必须要产生这个 list。但如果你今天不想要有这个 list， 你希望像刚刚有没有？我们用 DIR 给它一个目录。请他自己帮我把那个目录里面的所有档名、副档名，通通都抓回来的话，那我该怎么做？这边的话，你该学什么东西？所以呢，我在云端上面哈，有帮各位整理了一个，就是你这边上面往上卷动哈，会有一个 OS 的外挂的一个 module 哈，这个一个模组。那这个模组里面呢，主要就是跟什么有关系呢？跟档案。还有目录操作的一些重要用法，包含什么呢？如果你要建立目录，请你用 os 点 make dir 有没有？然后如果你要删除目录 rm dir 重新命名有没有？删除档案，那关键的地方就是 os work 啦。哦，不过 os work 其实不太好用，因为你们也 google 一下看看这个关键字，网络上也蛮多人分享，不过我发现哇。写大家都写得好复杂，一个比一个复杂哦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还有什么连接目录跟档名，比如说有个目录有个档名，你要把它串在一起怎么做？哦，然后要分割啦。不过这个有些不见得一定用的常用了哈、哦。那另外的话还有什么呢？档案是否存在 ？OS 点 paste 点 is。不过呢，特别重要，如果你要 OS， 一定要先在第一行写 import 空一个 OS， 因为这个东西不是内建就有了。你必须要把它引用进来才 OK。那待会的话呢，我们会利用什么 OS 点 work 去把，哎，其实这个功能蛮像什么，蛮像 DIR， 但是差异在哪里哦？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啊、哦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今天不要先预设知道一个目录的一个 list 的话，那我用什么方式可以帮我产生这个 list 呢？接下来的话，我把原来的这个 Python 档案复制贴上好了，另外再产生一个。叫什么 OS work 哦，比如这一个好了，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，把它放在前面这边。首先第一个哈、哦，我们原来是如果说我今天呢要用那个 OS 点 work 哈、哦，去帮我把那个目录里面所有的档案抓出来的话，那我该怎么做呢？首先第一个哈、哦，把这边把它放大好了。OK， 那第一个的话哈、哦，特别注意哦，其实它程式非常简单，第一个。外面呢就跑一个 for 回圈，那 for 后面的话你必须要给三个讯息，所以这边要必须要建三个这个变数名称啊、哦。第一个 root 指的就是这个目录名称，
OK，好，所以一样哦，这个目录名称，它会将来会把这个目录名称放在 Roots 里面。OK，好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指的是 DRS 哈，这个目录名这个变数其实里面就是放一个 list，里面放什么呢？就是这个目录里面有几个这个什么呢？几个资料夹啊？目前这里面好像没有任何资料夹，所以它回来会是一个空的。OK，里面的话呢，它就是放一个中括弧。没有东西，因为他找不到目录。第三个引述的话，哈，他要返还的资料里面，这个就是他会把这个目录里面的所有档名跟副档名帮你返还到 files，那返还给他的东西，哈，就会是一个 list，里面的话就是放中括弧啊，双引号、三重、逗点，反正就是后面就会帮你串哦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用 in。后面加一个 in 哈，就是这三个有没有？它的目录，它的里面的目录名，它的资料夹里面的 list，它的档案的 list in 哪一个？所以后面的话你就加一个 os 点 work，然后呢，并且告诉它一个什么呢？绝对的那个就是资料夹名称。好，当然你可以什么，直接把刚刚的那个目录名称哈，直接这样，像我刚刚这样把它复制对不对哈？把它贴过来就可以了。其实就贴到这里面，啊后面。因为不需要后面还有一个根目录，所以直接贴就可以了哈。那这上礼拜我同学会问到一个问题，说老师为什么你这边有些有一个，有些有两个？那到底哪一些需要两个，哪些需要一个？像这边的话哈，其实你就一个就好了，一个反斜线就可以了。那哪一些要两个那个反斜线？特别是哦，如果你会有一个串接的动作的话。比如说你会跟 name 串接哦，那这边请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有串接的话，那就要把它变两个哦，用拖曳字元才可以显示出你那个反斜线哦，这可能要注意一下哦。那当然你想，如果你记不起来，你干脆全部都改两个也 OK 啊，像这边上面你改两个跟改一个，其实都 OK 了哦。不过当然改一个比较简单哦，OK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第一个 always work 你必须要给它。你的目录的一个变数里面的列举所有的目录，列举所有的档案哈。接下来的话，我只需要什么，把里面的档案抓出来。所以后面的话，我只要跑一个回圈。这个回圈的话呢，就是把这一个变数里面，其他里面这个 list 了哈，里面的所有的什么三重啊，有没有三重点 txt，中立点 t 点 txt 有没有？那一个一个帮我怎么样把它抓出来？所以 for name。in 这个 file，哦，所以第一个可能就抓三重，那抓到三重之后的话，我要做什么？其实后面都一样哈，这个后面的部分的话，一样给一个空的字串，然后呢，给一个 p，这个 p 的话就是我目录，这个目录名称加那个档名，所以可能后面就是在我的 C 碟底下的桌面，哦不，跟这样的 download 哈，有一个全省邮局地址，把三重串上去。就是一个完整的路径啊，前面记得加一个 R，好，绝对路径。那后面呢，就是直接用 F open 把上面路径，把那个三重打开，所以后面是一个 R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就是用串接的方法 for line 里面的每一行哦，帮我把它串完之后全部串在 C 里面啊，做什么呢？再帮我用 append 的方法，就是把它输出到 O 里面，OK，然后呢，最后 write 出去。不过这边好像，这边我最后呢，哈，好像之前会多写个 C 等于空字串。不过哈，为什么这一行没写？因为上面已经有一个了，所以这边又多写一个，好像多一行算，这一行就其实可以不用，啊，所以它会换下一个啊，下一个的话 name 哦，本来是三重，再来就可能中立，中立过来之后，因为这边已经又把 C 里面的东西清空，所以在 C 里面呢就没有。之前三重里面的那些字串，然后再来把中立给打开，哦，打开之后一样串，再跟那个刚刚的 O 把它串接，啊，最后再把中立的部分放到后面去，啊，以此类推。所以呢，我们来试一下啊，假设这边如果已经写好了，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里面如果要把它合并出去的话啊，接下来把它执行一下，啊，各位可以看到，OK。哎，这个时候的话，合并完成。那我看一下啊，里面有没有哦？打开一下看一下，里面的话，哎，有了。但是呢，哦，
好像有一个问题，漏掉一个什么呢？啊，这个好像三重到中立哈，最后一个没有那个return 反斜线 r 反斜线 n 啊，所以哈，我好像前面有讲过，这边好像我真是漏了一个，所以后面可以什么？输出的时候可以再加上一个什么呢？反斜线 n OK， 那就是可以让它换行。那最后的话呢，哈，顺便补充一个哦，因为执行过之后，下一次再执行的话呢，因为我们是用 append 的模式，所以变成说你执行第一次它已经 OK 了，那你再执行第二次，它又 append 到下面去，那档案会膨胀越来越大，对不对？所以哈，理论上是最好的方法是什么？假如你里面的档案有更新的，那我会希望怎么样？如果那个档案 o.txt 那个档案已经存在的话，那我就应该怎么样把它删掉，有没有存在就把它删掉，诶，这样的话更合理嘛，就是把旧的删掉再帮我产生一个新的。所以齁，如果要把旧的删掉产生一个新的的话，那刚刚好像有讲到就是说，诶，如何怎么样 remove 有没有，诶，删除档案。另外的话还有用到一个什么呢？档案是否存在。所以你可以怎么样用逻辑判断嘛 ？If， 哎 ，os.path exists， 那你可以呢去指向哪一个路径呢？所以哈、哦，上面我又多写了一个东西，就是这边有三行，如果档案存在的话，那就帮我删掉。那我要怎么？第一个哈、哦，一样给一个路径，哎，这个路径指的是什么？就是我放在全省邮局地址里面那个 o。存不存在啊？当然这边带一个两个都没有关系啦，结果应该是一样的齁、哦、那我就给这个前面一样再加一个 R， 指的是绝对路径。那丢给什么 if os.path exists OK 齁、哦、就把这个路径给他哦。那如果为 true 的时候呢，就帮我把它给移除掉。所以其实很简单， os.remove 然后把那个档案就移除掉。所以基本上齁、哦、如果假设目前这个已经存在了，它是 86K， 那假如说我们如果不移除，直接下一次又增加，它会越来越膨胀。那如果说我写了这三行的话，那我们来试一下，基本上它应该会先帮我把它删除，又重新再产生一个、哦、合并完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重新整理它这个档案就不会膨胀、哦、如果说我没有写这三行的话，理论上应该这个档案如果下一次执行它应该会再 double， 合并完成。我们看一下，重新整理一下，哎，有没有发现 256K 啊？再执行它会越来越大，为什么？因为这边我们是用那个 append 的模式哈，会越来越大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哈，我是建议呢，你可以在开头的地方增加这三行，就是当这个档案存在的时候，就帮我把它 remove 掉。哎，其实还蛮容易的。OK， 那请各位试一下。那这个程式部分的话，我是把它放在一样在那个云端上面，你们往下找那个 OS 套件，再往下找就会看到我刚刚写的这一段程式啊，上面有一些怎么去操作 OS 的其他的，像建立目录啦，或者是删除目录等等的，那我刚刚写的程式就在这里。 OK， 那请各位试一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那里面呢，可能要注意，就是说呢，我在云端上面放的那个目录名词，目录的位置是在低冒号斜线低叠底下。不过呢，我们这边理论上放的位置不一样哦，所以请各位，请如果你要用我这边的程式哦，那你记得要把那个目录名称再做修改哦，否则的话会产生错误哦。